怪你跟他爸。怪啥呀？就是你们俩嘛，你把你们俩赶出家门。奶奶去拿个东西来，奶奶，哎，奶奶，我去拿个东西来，我去拿个东西来，拿东西来，马奶奶。拿个碗。碗里，拿个小，你看，妹妹，我去拿这个的。哎呦，我还能不给你吃饭吗？走，我拿这个的。我的天呐，现在要上大肚子吃饭。我的天呐！你看哪个不给你吃饭呢？哥哥不在，你做他的主位，对吧？那裤里他一内肉刮下来的，惹不起。嚼，来，快吃。对了，咬不动。快！让奶奶也吃这个菇了，不好意思。今天我们家又返场鹿茸菇烧鸡了。家里面还剩最后一袋，我婆婆每次都是分2次炒，一次炒鸡，一次炒肉。你就是立志把它全部吃完，然后才能给它换新菜，对吧？必须的，吃完再弄。你的脚皮呢？是被你吃完了，还是奶奶拿走了？好不好吃？看妈妈好不好吃？对了，多吃牛肉，多吃蔬菜。怎么那么黑的糖果？好黑，你才黑呀！你都没有哥哥白。那是。我婆婆说金果是遗传了我的皮肤，然后糖果的是完全遗传了他爸的黑皮，就黑了咋地？对了，你看，对吧？黑皮健康，对不对？对。浩哥是遗传了谁呢？哟啊！多大事呢？所以说源头是在你这里。多大事呢？对不对？这个鹿茸菇呢，你要问我它是什么样的口味，其实我也说不出来。它其实就是菇的味道，但是它没有普通菇那么软，就是哪怕它泡了一夜，然后第2天起来再给它烧个鸡，它嚼在嘴巴里面都是那种嘎吱嘎吱的口感，就这样。如果说有喜欢吃这种口感的，那这个菇就非常对你的口味了。你吃饱啦？把你的衣服拽一下，衣服塞到裤子里了。对，拽出来，哎，再用劲，再拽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捡起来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吃完饭了，带糖果去一下医院。昨天晚上糖果喝完奶之后睡觉，半夜起来咳吐了，跟他哥2个人玩到凌晨12点钟才睡觉。好意思说的。然后经过今天早上起来睁眼睛跟我婆婆说啥的？奶奶，我眼睛怎么这么酸啊？他们眼睛怎么看？他说眼睛酸的不得了，所以说今天带他去医院看一下，不要影响哥哥上学。走，快点。我们3个人骑电瓶车。好了，你看，听他咳嗽，听他讲话，就是那种喉咙里面全是痰的那种。号挂好了，我们是第11号，现在就等着医生上班了。哎，什么都要要。下一个到我们了。哎嗨，他比较认人。哦，好听话。没事。我们是咳嗽了有半个多月的时间，然后没有任何的症状，就是光咳嗽有痰，然后现在去做个血常规检查一下。勇敢哦。怎么了？没讲话，妈妈不讲话。我们也没动，你看，咦，你往下抓一点。没事。你看，写的没关系。好了。牵小手。哦，没事啊，牵小手，不哭。哎呀，哦，谢谢。最后开了点红霉素回家吃，说差不多吃3天左右就好了。这真下药呀，在家我们也不知道吃什么药好吃。主要都是怪你跟他爸。怪啥呀？就是你们俩嘛，你把你们俩赶出家门，医生都说了吧？就是我都承认了，就是我也装楼好对楼上的。